鸦片战争后，湖南的地位为何越来越高？有两个原因，最关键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百家号，这里是娓娓道来古代史。今天小编给大家带来的是鸦片战争之后的事情，讲的是鸦片战争之后，湖南的地位为什么越来越高呢？有两个关键原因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说到湖南，这里是近在中国最出人才的地方，湖南的领导人对于中国的影响可以说是非常的巨大的，像是毛主席、刘少奇、左宗棠、曾国藩都是出自湖南，而且在中国的开国元帅和大将中有九位也是来自湖南。那么为什么在古代没有存在感的湖南一下子这么厉害了呢？在宋朝以前的湖南是不怎么出名，就单单拿科举来说的话，北方的考生占了十分之七，而到了南方呢，江浙地区又占了一大半，自然湖南是排不上号了。湖南真正发展起来是在宋朝靖康时期，那时候赵构建立了南宋王朝，才让湖南慢慢的发展起来。北方的文人南下，也带动了湖南的文风，生产技术也得到了提升。到了清朝，因为战争，所以湖南自然也成为了战场，没有战争是不死人的，所以清政府在临省大量人口迁入湖南，让湖南的文化得到了更好的发展。清朝的粮食也是主要产在两湖地区，因为有了收入，所以就能够让孩子读书，知识改变命运也不是说假的。另一个原因就是政治上的了，因为行政区域的变化，在清朝前期两湖是不分家的，但是这样就出现了问题。科举的时候，湖南的人要去武昌参加考试，这就要经过洞庭湖，因此有很多人葬身在湖底，没有人不怕死，若是读书最后会丢掉性命，还不如不读呢。就是为了这个考量，两湖分了家，重新划分了行政，湖南省有了自己的科举考场，这样对于湖南的教育事业也是很有好处的。湖南人不用担心性命之忧，可以在长沙考试了，这样读书人大量的增加。虽然晚清时的湖南比不上江浙地区，但是却比其他地方略胜一筹。其实除了以上的两个原因，还有一个近代才有的因素。在第二次鸦片战争以后，中国就开始了洋务运动，虽然最后失败了吧，但是在当时确实促进了社会的发展，中国也有了留学生。那时候张之洞任湖广总督，近代的科技思想得到了传播，广东接触的新鲜事物多，所以湖南离得近自然也会受到熏陶的。辛亥革命爆发，湖南积极响应，改变了历史的走向，可以说湖南在近代中国的地位绝非偶然，这是政治历史和自身相结合的结果，影响了中国的历史进程。想知道更多历史故事，点击关注吧。